再来看政府推动100万细厝家庭支持计划，分社会主体、包租代管、甲租金补贴3方面来推动。其中明年的租厝的补贴会搁再增加，也毋过为着品质，会来排除厝尾顶的铁厝，也是违章建筑。内政部嘛指出讲，考虑讲住伫厝尾顶，也是讲住伫违章的民众，可能较弱势，所以嘛来研究看要安怎来协助。 由副总统萧美琴带队进行动土典礼，为着新北市中和区的德水安基社体，横跨做国家新都中心的基南岸，由公有土地活化未来会期339号社体，甲板桥港铁站强固。有计2029年完工，内政部表示，虽然政府加速起社体，也过速度犹原无够紧，等咧研究民间康厝12包租代管机制。 会用鼓励的方式，或者是扩大有关空余屋那边的税制上面的来做协调跟处理。 政府推动的100万细厝家庭支持计划，除了起社体、包租代管、租金补贴也是重点项目。也毋过针对顶楼加起，违建顶无合法建物，明年起中央扩大租金补贴，无个补贴。鼓励选择合法主体也会转介辅导弱势细厝的人。也毋过明年扩大补助细厝，敢是会提升细厝品质。专家持保留态度。关键在于就是租屋市场是不是能够正常化，租屋的品质才能够提升，那政府的这个租屋补贴也才能够花在刀口。 自己在外面租房子，然后跟他讲之后，可能7000块变8000、9000之类的。有细厝的人指出，捌拄到一旦申请补贴，厝头家就会起租金的状况，对此内政部部部会议伫9月通过租赁条例修法，规范厝头家续约虽然会当起租金，也毋过爱伫租期届满6个月前通知，果袂当超过一定的比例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